的好久不见，我是戴安娜。大家还记得他吗？当时以中性外表低沉嗓音闯荡歌坛，不过多年后他再次回归，身份不一样了，身材身份都不太一样。其实大家不知道，我是很重度的科技宅男，我就是全身投入这个事业，然后但我一定会用这个事业去回馈给更多的娱乐圈的好友们。全心投入新事业的戴安娜表示，目前完全没有想回归演艺圈的念头，答案真的超简单。你们觉得我现在身材还能唱吗？你要讲比较直接哦。还是在落在八位啦，没有那么夸张，还是八位数这样子。酷酷馒头八位还不夸张，那我们去哔哔好了。除了娱乐产业，他们也想到为粉丝谋福利哦。我们现在台湾很多演唱会黄牛都非常夸张，能够让他们不用被黄牛去勒索剥削。看来喜欢听演唱会的粉丝有福喽。